上车了。是从太空基地来的，正在寻找是否有新的星球适合未来移居。目前我们也刚登陆此颗星球建造基地中。今天来到士林的天文馆，目前现在这边是搭乘太空探险车的地方。如果没有在1楼购买的话，其实上到4楼这边也可以购买。我们现在要去搭太空探险车啦！大人的话是70元，然后小朋友是35元。哇，太酷了吧！你好，往前哦，坐第一车131，车顺利，现在就上车啦！一台车大概是可以坐3个人，2个大人跟1个小朋友刚刚好。欢迎登舰探险号。随时可以出发。好的，欢迎登上新星球探险号，我们即将出发。新星球探险号，请进入发射轨道。总部，大家对总部挥挥手。检查外部舱内维生和生态系统，数据正常。我们快要出发了。以前孕育生命，是因为太阳光中的能量透过光合作用，支持地球上所有生物的成长。水星直径为地球的1/3，最靠近太阳的水星，日月温差大。上石头，这是陨石啊，超能启动防撞雷达，外面辐射极强。木星主要由氢分子和小小的外坑人呢，适合居住上状况，适航道中，要是向宇宙导航发出求救信号。新生宝宝，你们都还好吧？我帮你们重新定位，调整为银河系猎户座星云路径。出来之后还有一些太空站的一些设施可以玩。那刚刚坐车其实觉得还蛮精致的，很推荐大家天气热的时候可以来这边玩。搭完列车之后呢，就可以前往1楼跟2楼、3楼的展示场。这一台是可以上去拍照的。等一下，这样反了。哇，这是龙卷风。这个地方是儿童区。来，让我们都搓搓手哦。这边。儿童区的话，它是有时段限制的。这个，你知道这个？为什么？展馆一共有3层楼，那它每一层楼展示的东西都不太一样。
这个叫做赤道仪。这边门票其实还蛮便宜的，4岁的小朋友是不用钱。整个天文馆的馆区还蛮宽敞的，就是实际逛起来很舒服。今天就是我们去士林天文馆的半日游，那还蛮推荐大家夏天天气热可以到这边来玩，就是有冷气吹，而且也蛮有趣的。那我们会推荐你们先从4楼的那个列车开始坐起，然后再一路这样子逛下来。门票的话呢也非常的便宜，这样算下来其实才100多块钱而已。以上就是今天的分享给大家啦，拜拜。大家记得赶快冲人这边来当外冲人哦。